这组大来宾，我介绍一下，金光闪闪，其中一位就是咱的金钟歌王杨烈，哦，还有一位就是咱的金曲歌王黄文兴，也还有一位，你们就在欢迎两位。哎呦，欢迎烈哥，金光闪闪哥，哎呦呀，欢迎烈哥。哎呦，鼓励叫正确的讲法叫鼓励啊，鼓励我捌听过。哎，苦力好像就是工人的意思嘛。对对对，码头工人。码头工人嘛，哈，哎呀。啊，另外一位鼓励要出来，嘿。哎呦，是你，是我。啊，你无看这个徛从头前的，跟我小可相像，嘿，迄就是我本人。这是一出什么戏吗？对，这是咱烈哥介绍，这是公视哈，公视台语的那个台语台的开台大戏。对，开台大戏。公视要出台语台了，对不对？那一定要有一出大戏嘛，哈。哇，就14频道就请到了金钟金曲，好啊，破译吉祥物，哇，这个阵容不得了。台语是有老师特別給您指導嗎？哦，台語指導老師就是導演李岳峰，是啊，對，李岳峰導演，金鐘導演，因為真正導演會當講是迄個台語的字典啊，有足濟遐俗語啊、俗諺，伊攏會透過伊迄當陣生活的故事甲阮講。伊有甲你糾正什麼款的台語無？其實足濟咧，因為咱常摕到劇本嘛，咱想講哎讀過就好，啊咱佇咧厝誒做完功課，是毋是就煞？無，大概來到現場攏有無共款的驚喜。無其實迄寫好的劇本哦，攏是無效的啦。迄種直接啦，迄種假背，迄種假寫的啦。因為去到現場導演講，啊好，我要甲導演。沒有啦，其實說真的啦，導演吼會使講，迄袂用用矯正來講啦。對，導演對阮會使講是傳授。是哇，台語吼，若經過伊的傳授吼，真正一流的。烈哥，你會使分享一下，迄當陣吼導演介遮濟物件，你應該攏會記的吧？兩位男主角吼，講正經的，就剛才伊講的啦，這飽受改詞之苦。對對對。其實我沒有什麼改詞的，其實我基本上本人有詞都變沒有詞。伊攏是內心戲，真的，我都內心戲。他都很多內心戲，對，我就很多外放的戲。就親像我一定愛講一個，也是講我報地魚遐所有的台詞，我攏記甲清清楚楚。那都是臨時。我先甲吹咧，吹咧。哎呦，再播到台灣，啊是都是在播這部來個這陣來個遮，啊個來袂記哩，唔要緊，啊是都是在播這陣來到台灣的，就是這個，啊是金箔做機，即講我生日請這數上數是。就是這一類的，我瞎吹了，太厲害了。對，這個都是導演臨時加的，這個都是臨時加的。啊，你到片場然後才開始背啊？就是片場，你就是制片組、美術組各組就說，哎，昌憲導演在找你，聽說詞很多。哎，昌憲導演在找你，聽說詞很多。哎呦，就是這樣。金箔做機甲職工做生意共一日咯。就是那寫歡喜啊，寫艱苦。啊，寫要穿紅啊，穿烏。係啊，你就是稻谷嘛。哦，佢哋都日子真重要啦。這出戲吼，我剛才會當講真好看啦。到時吼7月27一定愛看。對，公視頻道。幾點哈？幾點？9點到11點，連播2集。連播2集。哇塞！在公視的13台，還有公視的台語台14台同步播出。哎呦！所以你們要帶來這首叫什麼？對，為你對我。哦，我差點要講唔對，講為你我落去啊！不是啦，是亮哥的歌啦。因為這真正是亮哥，就是量身打造，為了這個戲。對，你看30集的戲，他把它濃縮在一首歌裡面，那可以，今天可以唱一下嗎？當然，這也是我們第一次首次合唱，也是獻給紅人榜。哇，掌聲歡迎！是要你命，要甲天输赢，
雨的停，土的踏，双脚踏定，肩头来担。因为你，我不惊，我的心也袂变卦。山若崩，海若干，我的爱为你在活。因为你，我不惊，我的心也袂变卦。山若崩，海若干，我的爱为你在活。山若崩，海若干，我的爱为你在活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鼓励。上周偶像族挑战者